晚上最晚几点睡觉？嗯，一般累了就睡觉。第二题，睡觉前最后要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看手机。第三题，平时最喜欢吃什么？好吃的我都喜欢吃。第四题，最近最喜欢听什么歌？最近好像没有时间听歌，一直都在听出道曲。第五题，面对镜子中自己，想对自己说什么呢？啊，又胖了。第六题，你平时最爱说的一句口头禅是什么？哎呀，烦死了。第七题，最害怕的事情是什么？最害怕的事情，回去前你不能睡懒觉，就是你不能睡觉了。第八题，用三个词语形容自己。三个词，哇，什么？美丽？不知道啊，这个太难了。第九题，喜欢你的粉丝怎么称呼你？陈宝。第十题，唱一句歌词表达你对粉丝想说的话。对你爱爱爱不完。粉丝基地之你问我答。第一题，晨晨今年多大了？21岁。第二题，平时练歌练到几点？有没有好好照顾自己？嗯，一般练歌就是想练就练，什么时候都可以。第三题，你认为陈宝做什么会让你感觉到很惊喜？他们有时候发微博艾特我，就觉得很惊喜，就是说的有一些话，对，让我觉得很开心。